先把你手边的望远镜放下来，真的，因为你一直在找的那个答案，它根本就不在外面那些遥远的星系里，甚至它根本就不在你以为的那个宇宙里。我们好像都一样，对不对？总习惯抬起头往外看，想从那些广阔的星辰啊、深奥的科学理论啊，去找到关于生命的终极答案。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万一我们从一开始就完全搞错了方向呢？没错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真正要聊的核心。宇宙的起源啊，它其实根本就不是个科学问题，它是一个意识的问题。所以想找到真相，只有一个方向，就是往内看。好，所以我们首先要来颠覆的第一个观念，也是最根本的一个，就是把你听过的那些关于宇宙创生的故事先通通忘掉吧。为什么？因为真相啊，远比什么大霹雳、大爆炸还要更贴近你，跟你更有关系。你看，我们一般听到的故事，就是左边这个版本，一个冰冷、充满偶然，从一场大爆炸蹦出来的宇宙。在这个故事里，你我都只是意外，但真相其实是右边这个，一个深刻、有秩序，从内在慢慢绽放出来的现实。而这个现实的诞生，只源于一个最根本的意识。你猜那个意识是谁？没错，就是你。其实啊，古老的吠陀智慧早就把这个创造的顺序给说清楚了。你看，一切的一切都是从纯粹意识开始的，从这个源头首先显化出了能承载万物的空间，空间里的能量开始震动，就变成了空气，能量摩擦生热，就有了火，火的能量冷却凝结，就成了水，最后水再凝聚，就变成了我们摸得到、看得到的物质世界，也就是地。所以你看，这哪里是随机的爆炸，这根本就是一个非常有条理、由内而外显化的过程嘛。所以你懂这个关键了吗？你根本就不是浩瀚宇宙里一粒微不足道的灰尘，正好相反，你才是整个宇宙能够存在的那个本源。整个宇宙说穿了，都只是从你的内在意识里所展开的一场故事而已。而且啊，这个创造的故事可不是什么很久以前的历史，事实上它就是现在进行时，此时此刻就在你的身体里上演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就是宇宙本身。你看看这个对照，这就很有意思了。构成整个宇宙的这5大元素，也完完全全对应到你身上的每一个部分。你的骨骼就是地元素最坚实的部分，你的血液就是水，你的体温那就是火，你的每一次呼吸就是空气，而你的意识本身呢，它就是那个最源头，包含一切的空间元素。你看是不是一模一样？所以当你真的体会到这一点的时候，那种觉得自己跟世界格格不入的疏离感会瞬间就消失了。因为你根本就不是一个刚好住在地球上的过客，你就是地球，你就是水，你就是火，你的身体里流动的就是整个宇宙的生命力。好，既然我们知道了你就是宇宙，那下一个问题就很自然的浮现了，那你到底是为了什么来到这里的呢？这就要带到我们今天要谈的第3个，也是一个常常最让人感到无力、最常被误解的观念。来受苦，来还业债，来学那些超级难的功课，甚至是来接受惩罚的。这些说法你是不是很常听到？好像人生就是一场苦哈哈的旅程，我们来这里的目的就是为了受罪。老实说，这些观念真的只会让我们觉得自己又渺小又无力。但真正的答案其实超级简单，而且充满了力量。你来到这里只有一个目的，那就是显化你与生俱来的神性。注意哦，这不是被动的来学习或还债，而是主动的来创造。用道场这个比喻，我觉得就再贴切不过了。你想想看，一个武术大师，他会不会故意去挑一个最轻松、最没挑战性的地方练习？当然不会嘛，他一定会选择最严格的道场去测试，去展现他最高超的能耐。你也是一样的，你之所以会选择地球这个密度这么高、挑战这么多的地方，就是因为你内在知道，这里才是让你淬炼出自己最高力量、把神性活出来的最佳舞台。你生命中的所有挑战都不是惩罚，而是你自己为自己挑选的锻炼器材。所以当我们把这3个观念都搞懂之后，你看，从宇宙的起源到你就是宇宙，再到你来的目的，整个你看待生命的角度就会发生一个180度的大转变。以前我们可能一辈子都在问我是谁，想搞清楚自己的身份，但现在你知道了，你的身份根本就不是问题，你就是那个神圣的本源。
你就是宇宙，这件事是确定的。所以真正重要的问题早就已经变了，现在的问题是，好，既然我是神性的本源，那我今天要怎么把我这个身份给活出来？所以最后这个问题就留给你了。既然你就是宇宙的创造者，是神性的显化者，那么你今天打算创造什么呢？从这一刻起，你打算为自己创造一个什么样的现实？这个问题的答案，我想将会定义你的整个世界。